做饭吃，吃什么老表晚上？我吃中午的剩菜。中午的剩菜。你知道中午剩什么菜不？有那个油麦菜啊。油麦菜啊。你一碗油麦菜吃2顿啊？啊。哇！关键时刻，关键时刻。你这吃了身体受得了啊？哎。你看。那冰箱里面是不是还有一点肉啊？有啊，这里可以搞一点小炒肉，我要吃一点，不然的话天天吃这个蔬菜呀、没有营养。我想问一下，就这么点肉？够了，有半斤了，够了。那我吃啥？小炒肉啊。你的意思是小炒肉也不放辣椒？不放。那我吃个虫子啊！来，不吃。你可以那个小炒肉，你炒完之后把我的盛出来，然后再放辣椒。大哥，就这么一点肉，分两份。对。OK， 安排。我跟你说，等我这个咳嗽好彻底了啊，这里呀、必须每天都有肉。等你咳嗽好彻底了，我都60岁了。马上过年了，过年前我一定要治好咳嗽，不然的话，过年我啥都吃不了。医生都说没有治，你还去治？你放弃吧，老表，算了。少一个老表不好，知道吧？我老表4、5个。多一个不多，少一个不少。哎，洗碗去，这是一个。好好洗啊。这冷水你能碰吗？我洗碗了。你要碰热水以后。哦，买米了没有？你买了是吧？买了30斤的今天。以前都是20斤，3辆的是吧？对，下次买50斤的。我就吃一个大白菜炒肉。这个菜好吃。洗刷刷，洗刷刷。好不够吗？狗毛很正常，我们天天饭里都有狗毛。就这3两肉，你还吃个小炒肉，怎么给你做？小炒肉好吃，知道吧？让我点个。那这样，这些肉给它炒小炒肉，这些肉我炒白菜，好吧？你多吃一点，我少吃一点。你太虚了，我太肥了，咱要互换一下。没问题。不是好米吗？这人模狗样子，还动不动问我是不是好米？你要吃多好的米？啊？我想去尝一下那个米，五常大米，从来都没吃过，真的。有生之年咱们尝一下这个味道。吃一点米还有生之年，明天就买过来尝一下。我们这边没有，要在网上买。好贵吗？7、8块钱一斤。那就买1斤尝一下，尝尝鲜。买1斤？啊，买1斤人家不卖，好吧？没让我晓得我这把记起来。这个全是你的，啊。你看我们的菜都有食欲，都有食欲，好吧？还有一个，这个中午吃剩的油麦菜哈，徐哥晚上接着吃。就这个菜，你给皮皮吃，他都不吃。3个菜，可以啊。开饭。香喷喷的大米饭，老表，这是你减肥的节奏。哎，这猪好吃，是吧？交给你，这个给你。小炒肉，就是这个。中午剩下来的油麦菜。好吃。小炒肉，大家看一下啊，非常正宗的小炒肉。可以吧？对。多好吃啊！